你要是不开心，我给你讲笑话哈。果然有魅力的男人就是不一样。大狗前两天才和月姐一起打了俱乐部的比赛，今天就又和笑话姐一起打人头赛了，而且关系还非常的复杂。整晚上直播间的兄弟们都在疯狂刷屏带节奏。不仅如此，大狗的三个大姐也都来凑热闹。而最离谱的是，大狗今晚又喜提了一个新的称号。完了，他要给你丢雷了，绿帽子。哎，什么叫绿帽子？你不要乱说话呀。而这个绿帽子的称呼究竟为何而来？这一切的缘由不知道大家是否清楚，方便的话可以给小爱解释一下。木乃伊戴着绿色头盔，一下就拉低了这个皮肤的整个档次，但大狗又为何心甘情愿的当这个笑话呢？也许评论区的小伙伴们可以给小爱一个答案。对面陪玩找来一个演员帮自己演戏装十三，结果惨遭打脸，着实非常解气。哎呀，绿头盔绿帽子一样的嘛，快去补他绿帽子，太厉害了绿帽子。论一个男人在另一个男人面前是如何装十三的，这一切都还要从他请来的一个女演员开始说起。除了青木川之外，其他三个队友都惨遭淘汰，对面的陪玩和他带来的小姐姐就开始了他们之间的对话。小田，你前几天来北京找我玩，玩得好吗？挺爽的呀，新哥带我吃好吃的，带我去买包包。等一下，别说我得笑。真的吗？来了之后，宝格丽酒店还有香奈儿、爱马仕随便买，对不对？挺爽的，还挺爽的。真的吗，小田？此话一出，大家应该都能够听出来，这完全就是拿来装十三的。而此时的笑话姐貌似听着也有点心动了。在这个现实的社会中，哪个女生能够真的不为那些奢侈品所动呢？如果遇到一个对你这么好的男孩子，你们第一反应会是什么呢？但殊不知，这美好的一切背后竟然全都是假象。你说小田说的是真的吗？当然，肯定是真的啊，应该不是真的，肯定不是真的，绝对假的，知道吧？我靠，你们老婆信了呀？哎，不是，你们老婆这都相信啊？你们老婆这都信啊？哎，你看他，果然，他给他那么多钱，还给他买东西，还没碰他。你们老婆这都相信？我们是该说笑话姐单纯呢，还是该说她傻呢？这明显就是故意装十三的。直播间的粉丝们听了都想笑，久经沙场的大狗更是不想理会他。今天戴了绿头盔的大狗似乎被什么附体了，而对面陪玩却一直没有发挥好。在第三局人头差距拉大的时候，对面男陪玩就开始破防不装了，刚刚对小田有多温柔，现在就有多打脸。打得真的抽象，跟人机没什么区别，还得是靠我自己吗？就算我，你要能打打中吧，你要能打打，打不了恭喜成为最强小队。拿下，这就是实力，你知道吗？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啊。我是有飞机，你要不要拿？你拿个飞机，不来人了。去你大哥的！挣你三十块钱还要挨你骂是吧？老子不陪你演了，臭什么意思？现在算是真相大白了。对面男陪玩因为自己技不如人，将火都撒在了和他一起的小姐姐身上，而小姐姐也不惯着他这种喜欢装十三的男人了。他直接摊牌自己是他请来演戏的演员，随后对男陪玩就是一顿爆粗口，接着就果断退出游戏，留下了尴尬的男陪玩。他又该如何收场呢？新哥啊，好有实力啊，新哥！哎呀，这么有实力啊，找人来演戏还退了，你太有实力了呀！傻瓜，你有这么有实力的话，投诉他，退了就退了呗，想跟我玩的那么多呢，一会儿再换一个呗。这种又没钱还又爱装的男人不止他一个，我们生活中也会碰到很多这种男孩子，大家一定要擦亮眼睛，千万不要被这种人欺骗了。由于小爱现在开始了打工人的生活，所以不能每集都及时更新，请大家见谅。大家如果还喜欢小爱的话，就动动你们发财的小手给小爱点点关注，点点赞吧。